来来来，兄弟，来喝。哎呀，福哥，还是你可以啊。你说，清早八晨的，你就敢把我喊到你屋头来喝酒？哎，这要是在我屋头啊，我老婆肯定把我杀了。还是你可以、啊。哎哎，就说你老婆以前也彪悍得很嘛，现在。那个能够乖、啊、哎，我现在有绝招，只要我这绝招一出立马通话。啥是绝招啊？教你啊。你看，自从我买了这个大杀器，现在服服帖帖的、哎、啊。来喝。一大早上起来你不上班就算了，还在这灌马尿，还把些狐朋狗友带到家里边来，你天骂呀你！哎，你还蹬鼻子上脸是吧？啊！我跟你说话，你听见没有？你把酒给我放下，你把酒给我放下！老娘当时真是瞎了眼了才看上你。你再说一遍给我试试。好，算你狠！来，兄弟，